员，台湾省政府是命名各级，就是地方的县市政府各级学校，他必须随时随地使用国语，就是大家所熟知的挂狗牌嘛，就是你下课时间你跟同学在那边讲闽南语也好，客语也好，你都是没有使用那时候所谓的国语，那你就要去罚站挂狗牌，或是有一些法则。那其实，就是后面的一些文件研究就认为说，台湾从这个时候开始，语言本来没有什么阶级的问题，语言本来就是一种工具嘛。那从那时候就是国语为尊嘛，你国语讲的不是都有国语文竞赛吗？大家都会比啊，你国语讲的越标准、越清晰、越生动，会的国语字越难，很难的国语字你会的越多，好像你就是比较一个文明人。然后那时候就有一个阶级化出现，那我们就当然就是排在最后面了，因为就觉得所有人都听懂在讲什么。